大家好，我是航空661旅飞机保修厂油弹连上兵蓝技师。对于参与这次的操演，我心中刚开始感到紧张，因为这是我入伍以来第一次参与这年度重大操演。在这次 AAFAS 前进加油系统任务中，我担任的职掌是油管手。要成为一名合格油管手，需要扎实的训练，也多亏了连上各位干部不厌其烦的教导，所以我才能在这次的参演中担任油管手一职，为连上争取荣誉，并且透过这次的参演来开拓自己的视野，增强自信与本职学能，让我自己成为国军坚强的战力。